我们今天要讲一只小雨伞弧，还有把聚合线分解成线。那我们观察一下，就是这个外面这个圆的半径是33，然后呢，这个雨伞的杆子呢，它也是长度也是33，所以我们可以在里面画一个正方形，按下多边形，多边形按一下，数目输入4 ，Enter。那我们选边1这里，我们随便按一点，然后往右输入66。为什么是66？因为这个圆的半径33，所以直径是66，所以我们要画一个66，边长66的正方形。Enter。好，我们画完这个正方形之后呢，我们要知道它是一个聚合线，一按它就整个选取来了，所以我们要把它分解成线段。那分解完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它已经分解成线段，它是分开的个体。接着我们要偏移中间一个十字，偏移距离33 ，Enter， 然后偏移在这边，然后再选取物件，然后再偏移33。因为66的一半是33，所以我们做中间这个十字架，然后偏移33。那结束就按结束。那现在我们画弧起点、终点、半径。那我们顺时针是正的值，那逆时针是负的值，所以我们要让这个弧在上面的话，我们就要从右边到左边画。起点、终点，它的点，终点。好，半径我们输入33 ，Enter。那这个点我们就画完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把这个线跟这个线选起来，然后等分。等分的物件好像一次只能选一条，4 Enter。然后这边也是一样，等分、绘制、等分、等分的物件4 Enter。好，我们这两边都等分为4等分了。为什么是4等分呢？因为我们这个的线条都是1、2、3、4，它们都是一样长的。然后我们这边也是16.5、16.5、16.5、16.5，就是16.5乘以4呢，就会等于66。所以我们这个是等分的。那我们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是还要再来画弧，一样是起点、终点、半径。那半径呢，一样是起点、终点、半径，可是呢，我们要注意一件事情呢，它的半径是9。我们往上画的弧是从右边到左边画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要往下画的弧就是从左边到右边画，所以我们起点是左边，终点是右边，然后半径9 ，Enter， 它才会在这边嘛。那这个画面看起来有点杂乱，我们先裁剪一下，裁剪，空白键，然后把这个不要的东西先把它剪掉。ESC 结束，然后这用框的，就直接选它是一整体。那你不要把这上面的点也删掉，你只能删中间这个，因为中间这个连完了。那现在呢，我们这个弧呢，它是66，它的半径是66。那我们要怎么画呢？我们就是要用逆时针为原则，就是弧起点、终点、半径。起点、终点、半径66 Enter。好，那我们再来一次弧起点、终点、半径。我们刚刚是这样子画嘛，这个方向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换一个方向画。我们起点是下面这一点，那终点是上面这点，然后半径呢就是66 Enter， 它才会是这样子的。那如果我说如果就是测试给你看。那如果我们的起点、终点、半径一样，它是由上往下，如果我们这边也是由上往下的话怎么办？
起点、终点半径66，它就会反方向了。所以我们要把握住逆时针的原则。那我们这个伞画好了，我们把这个叉叉给去掉，一只小雨伞就画完了。